如果你睡觉打呼噜，一定要让枕边人帮你听一听。确实吵，但是问题不大。这种没啥事儿，估计是太累了。这种可能是 rap 高手，但没啥事儿。听着确实烦，不过没啥事儿。这种有问题，要重视了，可能是有呼吸暂停综合征，建议快点去医院的呼吸科或者睡眠障碍门诊去做个检查。